天色昏暗，货车开到现场没多久，下来四个人在附近看了好久，最后决定好位置，竟然开始往下丢东西，但又丢得还不够，随后还用脚全踢进大排里。大排里头有好几块肉色的物体漂浮在水上，而且到处都有，仔细一看，这些全是猪肉。四五个人都在这给牵下，牵在这里，这里要在动员了，这没公德心了，钱在赚，污染新南村的人要来接受，是有道理，要你讲讲。宜兰壮伟美孚大排，三号晚上9点多，有人偷偷摸摸弃置肉块，但明明就有其他的管道可以处理这些肉块，似乎是为了省钱才丢弃在这，让村民真的气不过。滴滴耶，啊臭憨憨嘞，这有一套办法他处理掉啊。啊，是安那拢趁着暗时啊来这偷饼。猪肉丢进大排，飘出阵阵的恶臭，加上太阳日晒，味道更浓烈。县府获报后，立刻派人清除。在防汛期是作为整个防汛排水公用啊，好。那在农耕的时候，农田的灌溉引水也会从这边来做取水，总共清出来大概有2.5公吨的一个重量之多。警方目前调阅监视器，要循线追查到底是谁这么没有公德心。不过乱丢猪肉已经涉及水污染防治法第30条第2款的规定，不得在水体内弃置垃圾，最高可以开罚300万元。疫情期间，猪肉价格已经超过150元，到底是卖不掉，或是有其他原因，还要厘清。但这一丢，不止影响到其他人造成污染，也让自己荷包失血。TVB 新闻简大陈佳曼宜兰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